被打倒在地，爸妈在从小就教育我为人随和，隐藏我的脾气，全都在看梦和期盼，放松点脚步别乱了，失去的错过的落魄的全部都过去了，放下吧算了，以前的我也很堕落，浪费的时间都被埋没，躲在了角落太懦弱，机会偷偷溜过我指缝没抓住，想成为大家的焦点，所以要把目标定得遥远，漫漫的长路向前跑，做一首歌来当作我的消遣，放松在慢慢生活。